以休息一下。为什么？你平常都不休息的、哦。我很多工作。这么可怜啊！难怪你刚刚要哭。不是，那是脚本。导演要我哭，我就哭了。导演要你哭，你就哭。平常又不能休息，这样有什么意思啊？你都不能做你自己哦。我知道了，难怪你会被称作忧郁王子，原来你的工作一点都不好玩。我的假期结束了。假期，谢谢你的咖啡。不用客气啊。只不过这好像是你请的。那个人是谁？康健。康健，你是谁？我朋友。从今天起改变自己，相信生命会有奇迹。每天运动，早睡早起，跑步健身搭捷运，日行一善见义勇为，世界真美丽。咖啡半糖自备杯子不加奶精，饭前饭后也都要计算卡路里。初一十五吃素，做功德也顾身体，不买替代不拿收据，保护热带雨林。虽然眼前的你是如此遥不可及，我只是个鱼干女儿，你是大明星。似曾相识的场景依然在我心底，也许有天你会感觉原来爱在这里。谁能够的风和谁的家雨，舒服的拖鞋 déjà vu， 我的世界一天两天，每天都想和你见面。谁能够的风和谁 déjà vu， 这舒服的拖鞋 déjà vu， 我的世界一天两天，每天都要认真面对。唱的是什么？我做梦梦到的啊，不过每次来不及听到后面就醒了。你唱的跟我写的一段旋律一样。哇，果然是创作才子，这种话你都编得出来啊？我是说真的，只不过我写了一段就写不下去了。好啦，我相信你。你知道 déjà vu 吗？我告诉他 déjà vu 是似曾相识，但我没有告诉他我在梦里曾见过他。谢谢他让我变得更好。我觉得我的爱情像电影，只要没有人喊卡，就永远可以期待下去。为了这首歌一直若隐若现，等待你的出现也许就会改变。未完成的旋律我们一起谱写， déjà vu 的爱情现在开始上演。 C'était quoi ta fantasy déjà vu，
就随风的拖鞋的下午，我的世界一天两天，每天都想和你见面。随风口袋放大鞋的下午，就随风的拖鞋的下午，我的世界一天两天，每天都要认真面对。吴海鹏，你做的什么音乐啊？这场景我有看过，这旋律你也唱过，偶然与巧合之中我们擦肩而过，爱不到天长地久，也别说曾经拥有，只希望这个时候能让幸福停留。谁能够对方好些的加入，只随风的拖鞋的加入，我的世界一天两天，每天都想和你见面。谁能够对方好些的加入，只随风的拖鞋的加入，我的世界一天两天，每天都要认真面对。